我为什么会要做这个东西？我有信心能就能做完。咱要是就从路线走，咱们失败了，对不对？说明我设备不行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设备行不行？肯定没有问题，是这么稳定。主要是住过干了以后，主要是全车发的都是一模一样。我这设备是可以说是世界级的。然后到回去，然后下来洗个车我就。啊对，就是我告诉你，我不敢说这设备现在可以说世界一流，就是基本这么大车全走了，这么大车全都走了。我告诉你这个啊。中国之光了。啊哈哈哈！咱们国人厉害，你知道的，没问题，你看走完了，而且这个我看这自家的果冻。家的果冻，看完不完？我两倍的，我这贵呢。看，我们这一点问题没有吧？我告诉你，设备的稳定性，绝对是没有问题。像毛车就是。